级检查，儿科知识快问快答。发烧会烧坏脑子吗？发烧高到一定的程度，会引起小朋友抽筋，这个确实会影响到脑子。如果小朋友呢发烧是脑炎引起的发热，对脑子也会有影响。咳嗽一直不好会变成肺炎吗？咳嗽一直不好不会变成肺炎，但是肺炎可以导致咳嗽一直不好。咳嗽啊，其实是对我们呼吸道起到一个保护作用。当然，有些孩子是过敏性的咳嗽，会一直的咳嗽，但是这种也不会导致肺炎。安抚奶嘴会导致嘴秃吗？如果一天反复使用安抚奶嘴4个小时以上，持续3年以上，是会引起这个嘴型变化的。所以啊，建议3岁之前可以使用，3岁以后尽量不要使用。肚子摸到硬块就是肿瘤吗？如果孩子出现不明原因的腹痛、上腹摸到硬硬的包块，或者上肢或者下肢反复的疼痛，患有面色的苍白、疲倦等这个贫血的表现，或者眼眶愈黑，我们俗称熊猫眼，还出现了不明原因的反复发热，以上出现一种或者多种表现，那就要考虑是不是肿瘤。